大家好，今天早上传来一条令人心情沉痛的消息，刘晓波因为肝癌不治在中国去世了。刘晓波是我们这个时代唯一一个仍然被关押中的诺贝尔奖获得者，更是唯一一个在关押中逝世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虽然从今年6月份开始，由于他到了肝癌晚期，当局允许他保外就医，但是保外就医不等于释放，实际上他仍然处于非常严密的被隔离当中。我想刘晓波很可能也是人类历史上最后一个死于关押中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我今天没有去查历史上全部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他们的履历，所以不敢100%的肯定，姑且做出这么一个判断吧，就是严格的说，刘晓波是迄今为止唯一一个在完全丧失自由的状态下，与外界隔离状态下孤独中去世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假如这也能够算一项殊荣，是一件可以被大书特书的事，那么这项所谓独一无二的成就被历史赋予了中共当局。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简单来回顾一下另一位与刘晓波有类似遭遇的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德国人卡尔冯奥西斯基，他的遭遇。他的遭遇可以说和刘晓波是最接近的。这个奥西斯基呢，是一战以后德国魏玛共和国时期的记者和作家。从1931年开始，他就在报刊上公开发表抨击希特勒和纳粹党的言论。他有一句名言，就是一个民族到底要在精神上堕落到何种程度，才能从这个无赖的身上看出一个领袖的模子，看到令人追随的人格魅力。他所说的这个无赖，当然指的就是希特勒。这一年，奥西斯基作为一个记者，他发表了一篇报道，就是说德国违反凡尔赛合约的规定重建空军，并且暗中把飞行员送到苏联去训练。因为这篇报道，他被判以高度叛国罪关进监狱，但是同一年年底12月份的时候他就获得释放。因为这些事情，他和希特勒和纳粹党结下了不共戴天的梁子。1933年希特勒上台以后，他就又被逮捕，并且关进集中营，受到酷刑折磨。1935年奥西斯基获得诺贝尔和平奖，成为第一个在监狱里获得这个奖的人。纳粹当局呢，不仅禁止奥西斯基本人以及他的家人去领奖，希特勒在1937年还专门颁布了一条法律，禁止任何德国人领取诺贝尔奖。还不只是禁了诺贝尔和平奖这一项啊，就是整个诺贝尔奖在德国都被封杀了。1937年希特勒还专门设立了一个德国国家艺术与科学奖来代替诺贝尔奖，就是德国人你就领我德国自己这个奖就行了，你别去挪威领那个诺贝尔奖啊，那个诺贝尔奖是我们的敌对势力对我们恶毒攻击。所以说中国前几年搞了个孔子和平奖出来，它还是有出处的啊，就是从希特勒那儿学的，只可惜孔子呢又被人拿出来糟践了一回。奥西斯基在1936年在德国集中营里患上了非常严重的肺结核。这一年5月，他在盖世太保的严密监视下被转送到柏林的一家医院接受治疗。所以直到这儿，奥西斯基和刘晓波的遭遇基本上还是一致的。但是从这以后，两个人的遭遇就体现出完全不一样的轨迹了。1936年11月份，奥西斯基被宣布释放。尽管他身患重病啊，尽管当时的德国已然已经是一个异议人士的大监狱了，但至少他在形式上获得了释放。所以纳粹党呢，看起来还是要点脸的。全世界人都在说，一个诺贝尔和平奖的获得者现在已经身患重病，生命垂危了，你还把他关在集中营，你还是人吗？元首的脸上有点挂不住了啊，戈培尔博士的脸上也有点挂不住了。所以说到这儿差一句，就是胡锡进胡总编啊，你赢了，你的脸皮把纳粹宣传部长戈培尔都比下去了，他在你面前那简直就是弱爆了。再往后呢，奥西斯基他的遭遇和刘晓波就更加不一样了。就在奥西斯基获得释放的那一个月，就是1936年11月23号，诺贝尔奖委员会居然上门了。到奥西斯基的住处给他颁奖，而纳粹政府居然放行了，让这个事情发生了。在那之后，希特勒修改了法律，说德国人再也不许领诺贝尔奖了，是在这个事情之后。奥西斯基在获得释放之后大约过了两年，才因为病重不治而去世。所以我们把奥西斯基
和刘晓波的遭遇相对比，大家是不是还有点感慨啊？就是咱们说这个纳粹党已经是坏到头顶长疮脚底流脓了，可是他比起某伪光正还多少有点脸皮啊，多少还要点脸，他还是有不好意思扛不住的时候。但凡人还剩下一丝丝的脸皮，他再坏也总归还有个限度的。所以没有比较就没有判断。我们对比这两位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的遭遇，至少能够让朋友们对当前这个时代在整个历史坐标系里的位置有一个比较客观的了解。那当然我们只说某伪光正没有脸皮也不完全公平，当前的西方国家政府比起奥西斯基那个时代也更加缺少道德担当。1930年代那个西方政府老实说就已经够糟糕了，英法对德国是实行绥靖政策，但是整个西方的政界、知识界、精英他们发出的声音还是非常强大的，要不是这样的话也不会有奥西斯基最后被释放以及诺贝尔奖委员会上门去给他颁奖这种事儿发生。所以他的脸皮的强大也是与你的腿肚子发软有关系的。讲完上面这个故事呢，其实我还想再推进一步，提出一个更加恶毒的怀疑。当然恶毒这两个字是加引号的。对于更加没有脸皮的人，我的怀疑也更加恶毒一点，没有底线一点，我想网友们应该也可以理解，能够接受吧。就是今年7月8号，美国和德国两名癌症专家到中国去，对刘晓波的病情做出了会诊。7月8号是什么时候呢？就是德国汉堡召开 G20 峰会期间。德国总理默克尔向习近平几次提起刘晓波，那么在重要的外交场合，其实也就是中共领导人直面国际压力的时候，这个时候美国和德国专家能够成功的到中国为刘晓波会诊，算是中共当局的一种公关活动吧。那不管是不是公关，总之他做出了有限的让步，那对刘晓波也是有利的，所以我也把它当成一个积极的信号。诊断后，外国专家的结论是，刘晓波虽然病情很严重，但是只要有妥善的医疗救护设施，他还是可以转运到国外接受治疗的。刘晓波本人的意愿也是首选去德国治疗。但是呢，专家的意见是，要这么安排就得尽快。他们认为当时刘晓波的病情还是在可以安全转运的条件之内的。马上美国就表示愿意提供这方面的帮助，可以提供配备有 ICU 设施的飞机。走到这一步的时候呢，这个信号还应该说是比较积极的。但是外国专家会诊完了一走，这边 G20 峰会一开完，那边马上就传来了刘晓波病危的消息，感染性休克啊，要插管啊，等等等等。然后北美时间星期四早上就宣布刘晓波去世了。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就不用多说了吧，大家可能也知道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对，刘晓波确实是癌症晚期，本来他所剩的时间也不多，但是如果我说有人想动动手脚故意把他的生命再缩短几天，那可能就有粉红们说我是瞎造谣啊。但是我想既然美德专家7月8号那天认定转运是安全的，至少他们不至于认为病人已经危及到了生命只在几天之内吧。那我相信美德专家作为医疗专家，他们还是有职业操守的，他不会为了一个政治目的说这个病人已经危及到这种程度，我还要提出一个违反专业性的意见，还要把他转运走，我觉得不至于这样。当然呢，病人也有可能病情急剧恶化，专家也有看走眼，也有拿不准的时候。不过这边外国专家一走， G20 峰会一开完，你那边就宣布病人病情急剧恶化，请问癌症也这么讲政治吗？服从政治需要吗？这个时间点上是不是还是有点蹊跷呢？大家是不是觉得也有点不对头呢？当然了，肯定还是会有人说我这全是猜啊，没有一点实在的东西。对呀，我是猜的，你早点把刘晓波放出来让他出国，不就没人猜了吗？我还是之前所说的那个观点，既然你要掩盖，那么所有的嫌疑就要由掩盖者自己来背。既然你拒绝真相曝光，那别人也可以做无限度的猜测，这个也是公平的。说到这儿呢，出于礼仪啊，还是要提到一下胡锡进啊，以及以胡边为首的粉红派网友们的观点，就是他们的一个主要观点是说刘晓波就是一个罪犯，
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不能因为一个罪犯在国际上很有名就受到特殊的优待。胡锡进们所说的刘晓波是罪犯，是指他违反了现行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105条第二款的那个规定，就是以造谣诽谤或者其他方式煽动颠覆国家政权推翻社会主义制度啊等等等等，所谓的煽颠罪。那有些人的说法是，那外国也不准你随便煽动推翻政府，是不是？这个全世界都是一样的。所以说到这儿呢，我想再讲一个故事。上个世纪60年代，美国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布兰登伯格案件。这个布兰登伯格是何许人也呢？这位老兄是臭名昭著的 3K 党，是俄亥俄州 3K 党的地方领袖。他在电视当中啊，就召集 3K 党的成员发表反犹和反黑人的言论。他说，如果我们的总统、国会和最高法院继续压制高加索白人的话，那我们就会采取某些报复行动啊。我们有40万人啊，当然他这有点吹牛，我们有40万人将在7月4号这天向国会进军。他发表了这段威胁，然后就被起诉了啊。起诉方是说他违反了俄亥俄州的组织犯罪防治法，这条法律禁止任何以暴力、犯罪和恐怖手段达成政治改革的主张。就是说，如果你所煽动的内容是让大家以犯罪和制造恐怖的方式来达成某一种政治目的，那么这条法律就要管你，就要管你的嘴啊。然后呢，布兰登伯格这位老兄就被俄亥俄州法院判处罪名成立，处$10,000,000罚款和10年监禁。然后这位老兄就不服，就开始上诉啊，这个案子就上诉到了最高法院。上诉的理由呢是说，俄亥俄州的这条法律违宪了，那干涉了言论自由。官司打到最高法院是什么结果呢？1969年6月9日，美国最高法院9名大法官一致作出裁决，推翻州法院的原判，而且判定那条组织犯罪防治法确实是违宪了。最高法院的意思是，哪怕是鼓吹暴力或者煽动犯罪的言论，这样的言论你政府也不能限制，它同样在宪法第一修正案保护言论自由的范围之内。但是有一个条件，就是假如这些言论所煽动的是一个即刻的犯罪行为。什么叫即刻？就是它必须导致实际的暴力结果，而且是马上发生的。在这个条件下，政府才能采取手段限制。比如有个人在 Facebook 上贴一个帖子，号召大家明天早上8点把纽约第五大道的橱窗玻璃全都砸了，那么它包含有实际的暴力结果，而且有明确的时间地点以及所采取的手段，它是即刻发生的。只有在这种情况下，政府才能来限制言论。而这位布兰登伯格老兄所说的是，我们会采取某些报复行动，7月4号这天向国会山进军。什么叫某些报复行动呢？他没明说。向国会山进军，你是游行示威呢，还是开着拖拉机改装的土装坦克上街呢？他也没说，所以仍然在宪法第一修正案的容忍范围之内。说到这儿呢，我倒觉得很奇怪了，就是2012年的反日风潮当中，我确实有看到过煽动即刻犯罪行为的言论。比方有人发帖子说几点啊，我们几个哥们儿要去哪儿，就要把那个某个日资商店的橱窗给砸了，反而没人管。几个月以前，香港有法官判处战中期间殴打示威者的那几个警察有罪嘛？国内有个红二代说，我出10,000块，谁把这个法官给我揍了，我就把钱给他。这个言论也没人管，这都是煽动即刻的违法行为。反而呢，粉红们说这是言论自由了啊，群众爱国群众表达他们的义愤是在做这件事情啊，合理合法，应该包容。你看他就把这个话拿出来说了。所以你不得不承认，虽然同样叫人呢，这个大脑结构反差是很大的。中共定的那个所谓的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条文极其宽泛。他说以造谣诽谤还有个什么其他方式煽动颠覆国家政权。请问什么叫造谣诽谤呢？在实际执行中，你主张司法独立也算煽动颠覆国家政权。为啥呢？你鼓吹司法独立嘛，就说我们国家司法不独立嘛，那你这就是诽谤了，所以你就煽颠了。所以我们大家把上面讲的例子来对比一下啊，自己应该就能做出判断了。就是说你说刘晓波是罪犯，他犯的这个罪他是怎么来的。最后讲一句啊，也有网友提出，为刘晓波个人病情的考虑，他在生命的最后阶段病情已经严重到这种程度，出国治疗就一定是好的吗？其实呢，
刘晓波的一个主要目的，他自己也想出国，确实是这样。他的一个主要目的是想让他的妻子刘霞能够借这个机会到国外来。在刘晓波身后，他希望他妻子刘霞能过上自由的生活。那现在刘晓波已去，刘霞还没有进一步的消息。过去几年，刘霞一直处于软禁之中。胡锡进们总不能说刘霞也是罪犯吧？所以呢，我有一个希望，也是一个期待，就是大家今后能够继续关注刘霞的安危。中国已经失去了一个刘晓波，不要再失去他的妻子。在当今的中国，良心这个东西已经是如此的稀缺，以至于少了一个有良知的人，都是我们这个民族难以再承受的损失。那么今天这个话题就先聊到这儿，谢谢大家。